哎，别跟我说话，我想静静。他妈静静是谁啊？人生有时候想静静都难。老公，你干嘛？我想停停，怎么了？你他妈刚想完静静，你还想停停？人生走得累了，想停停都难。咦，这花这么漂亮。老公，干嘛呢？我想闻闻。哎，老婆。说，闻闻是不是就是你那小三儿？人生短暂，想闻闻路边的花儿都难。干嘛呢？我想冰冰。都说这样，还想冰冰呢？老公。还有什么别的想法没有啊？我只想揉揉。来，我看看，来，我看看，揉揉又他妈是谁呀、啊？男人有时候痛了，只能放在心里。